贵州人做的鸡辣椒就是你们说半个鞋底都香的那种，平时吃粉吃面往里面放一勺，这个味道简直不摆了。我今天做的是带骨的鸡辣椒，整只鸡全部剁成小块，如果喜欢无骨鸡辣椒的话，就把鸡骨头全部去掉。先把菜籽油到锅里炙熟，再放姜片和干花椒炸香。鸡肉不要焯水，新鲜现宰的鸡也不用腌制，砍好直接放锅里面来炒，保持中大火不停翻炒，直到鸡肉的水分炒干，锅里面的油完全变清亮，就可以准备下糍粑辣椒了。不管炒辣子鸡还是熬鸡辣椒，不同的糍粑辣椒做出来的味道真的天差地别。这个糍粑辣椒里面加了贵州野生小西红柿，辣椒还放了遵义条子辣椒和花溪辣椒。别大意这几种搭配，这种糍粑辣椒就是比其他的要香。品质好的辣椒做出来的糍粑辣椒就是这种糯丝糯丝的感觉。炒糍粑辣椒容易扒锅，所以辣椒下锅后就要立刻把火关小，后面整个炒制的过程中尽量保持在中小火，每一次翻炒都要贴着锅底去搅动。随着水分的蒸发，辣椒的颜色也变深了一些。揪起一块辣椒来，看到辣椒皮已经发卷，那说明这个辣椒就炒得差不多了。再放一勺甜酒糟，保持小火再炒个5分钟左右。辣椒打卷说明它的水分已经差不多炒干了，这个时候辣椒是很容易糊的，所以一定要控制好火。现在锅里面的油已经变清亮，加一点高度白酒，增香提色的同时又起到防腐的作用。放白酒的时候把火调大，保持20秒钟就立刻关火。找个容器把鸡辣椒全部倒出来，盖上盖子。任何油辣椒刚做出来的味道都没有沉淀到第二天的香，第二天辣椒的颜色又更深了一些，搅开后辣椒的香味瞬间扑面而来。这个鸡辣椒怎么吃都可以，拌粉拌面拌饭啊，夹馒头啊，或者你直接空口吃都行。油还可以拿来拌凉菜，喜欢吃花生米的现在可以加一点进去。一共做了2大罐，能够吃好久了。这瓶是我花15块钱买的老干妈鸡油辣椒，这是我自己做的鸡辣椒，大块的鸡肉吃起来才安逸嘛。关键是说实话，我做的这个比旁边的那个好吃太多了。